这袋面包应该是在4月11日出炉的。怎么说呢？我们对照一下日期，今天是4月12号凌晨，距离面包的有效期还有7天，也就是说即买即丢。为什么呢？我们在一辆被丢弃的手推车上发现了一大袋罐头食品，是过期的吗？让我们一起来看看。真的是种类繁多哦，差点忘记告诉您，罐头的长签期限皆于2022年1月至2023年4月40罐里，没有一罐是过期的。那为什么丢呢？真的让人百思不得其解。我们列出一张清单，8罐焖花生，4罐金枪鱼，5罐菜心，2罐炒三丝，2罐蘑菇，4罐午餐肉，1罐小鲍鱼，11罐茄汁黄豆，加上3罐沙丁鱼，总共40罐，够壮观吧？事隔3天，我们在同一个地点、同一辆手推车里，发现了另一批罐头食品，一起去看看。这次好像都是以罐装水果为主。是的，16罐都是罐头水果，其中包括1罐桃子，1罐荔枝，3罐龙眼，8罐黄梨，以及3罐杂果，而且全部都没有过期。其品质保证期限介于2021年8月至2023年1月，竟然有人在短短的3天里霸气的丢弃了56罐尚未过期的罐装食品。各种原因，相信解铃还需系铃人吧。袋子里装作4包400克的红糙米粉和1大罐红糙米。红糙米粉的保证期限在于2023年2月24号。至于红糙米，罐里有一张纸条，我们看看。
应该是品质保证日期的期限，距离今天2021年5月4号还没过期。罐头食品多吃无益，丢弃尚可谅解，红糙米可是被公认的健康食品，竟然也落得如此下场。